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小杨的频道。今天我突然我觉得算有大发现，然后有想要赶快来发一部影片。那可能也只剩我不知道啊，但是今天主题就是修复工具包。我之前说过我不太会用修复工具包，那我以前就是只会这样打开然后按使用，拿不到夹。那对我是真的不太会用。没关系，我们先进去。这时候我们身上会有，对，上面有人哦。没有，我们现在的，我们现在的防弹衣上面有点伤害了，我先把自己关起来。好，我们这边示范一下，那就是一般的话，我只会点这个打开背包，然后按使用。那这样子其实还蛮花时间的。那其实我有个更好的方法，我先破冰，不太想浪费石材。那这边，击倒了。好，这边，不是，有，那这样的话我们这边又有伤害了。那现在这边有伤害，那我们直接点这个左下角这个修复。对，就是刚才不知道各位有没有看到，不过血条的旁边的防弹衣附近，直接被抬烂。血条旁，其实我刚才才看到啊，我在打团牌的时候，我想要点一下，可我刚才又那个瞬间看到有这个功能现在加胶，来不及加凝胶。这边，这边已经有足够伤害，但是还是来不及。直接做个教学啊！我们先这边归着，先加一片。超赛。有。那血条的左边有这个修复的甲，这个对你的头盔跟防弹衣上面有这个修复，那按一下，这样修好了，超快。正常来讲，刚才是会有伤害，就有伤害的时候可以按。你看现在按就没有用。现在按就没有效果，抬它。好 ，lucky。那这边左边有人吗？我们这边，踹，然后再先按一下，这样就好了。OK。那其实今天就是要分享这个啊，我之前都不太会用修复包啊。这边直接修一个。那以上就是今天的影片，然后我换成查拉了，我把我技能换成查拉，对啊，就是因为那个有个7周年活动，他说我最常用的角色是查拉，那我想说，好，那就回归查拉，不如说查拉伤害是真的很高啊。那补爆的话就直接按就好了，像我现在是没有甲。好的，以上就是今天的影片，然后就是做个小小的分享。那今后可能看到那则贴文，我可能还会再做个抽奖的影片。好，那以上就是今天的影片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